我们经过三堂罗老师的课，大家都获益匪浅。我们是不是先复习一下，简单的复习一下上个礼拜的课程？我们有八个面向可以来接触诗，来解释这个诗。第一个是文字，第二个语法，第三个布局，第四个这个构想，对不对？然后再来是意象，还有节奏，也就是音乐性。然后呢，就是我们的情感，还有一个是观点，最后一个是大家罗老师最强调的，前面这些都很重要，但是最重要的一个是什么？有人知道？知道了，我们再多给你一个赞。罗老师强调，最重要就是一个直觉啊！你面对一首诗的时候，最重要就是一个直觉。那现在呢，我们就用热烈掌声欢迎罗老师最后一堂课。谢谢。大家午安了。其实时间真的过得很快，一下就到了那个最后堂课。那我说，其实跟诗有关的东西可以讲的很多、哦。那今天当然原则上我待会谈谈我个人的创作的那个经验嘛。可是在这之前，我稍微也有点想知道，就是说大家对于这个诗的这块还有没有什么东西想知道的？你可以提出来，或者是有些疑问啊、哦，或者是你希望我特别聊什么东西的，有没有？因为我真的还是讲，就是真的是我们彼此这样聊天机会很难得了哈、哦。那其实我不是到那么的习惯，就是讲比较个人化的东西，可是好像也又有一点点重要，因为它其实等于是也同时代表了我在早年的时候募集的我们的那个诗的创作环境一样哈、哦。那在前面几堂都是很理论性的，特别我觉得前两堂很重要的原因是在于说，其实像上一堂其实讲的是一个技术层面的东西，那我觉得它比较难的，而且一般比较没有机会接触到，事实上我是我在第一次跟第二次讲的东西，因为它那是真正的诗的价值所在，也就是说你一定要非常清楚说你现在喜欢的这个文学形式，它到底真正可以帮助你做什么，或者是它到底可以有什么样子的可能性啊、哦、这个才是最难的。我透过文学的形式，或者以文学书写作为工具，去开发出什么样的一个新的价值出来。所以重点事实上是你在诗创作里头，或者是在文学创作里头，你可以去为就是为自己或为别人生产出来的是什么价值啊、哦？那为什么我也很强调这一点？就是因为这么多年来，其实我发现，其实台湾对于现代诗现在已经算是很熟悉、很习惯。那我接触到年轻朋友很多，大部分其实他们的写作技巧跟他们在现代诗这一块的这个创作的知识非常丰盛。但是最大的问题一直是他们不晓得到底要干嘛，你写的诗到底是要干嘛、哦、大概你只能把它当作是一个表达自我的工具，或者是它是一个风格化的一个语言。那到底能做什么呢？其实想的比较少一点点。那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就是说因为我们对文学的想象其实是越来越小。那这个其实它一方面是我们教育的关系，但更大的部分是因为整个社会改变的关系。因为在我们的那个就接触文学的那个年代，大概是文学或者是艺术的角色被拉到最高峰的时候，那个感觉上就是你所接触的一个事情是跟整个人类文明有最密切关系，而且最具象征意义的一个角色。但现在其实基本上整个世界都进入到一个比较纯粹的资本主义跟所谓的就市场在市场法则底下资本主义了。所以呢，就是说每个角色都不在于说是那么的就是都不再是那么重要，除非你是
攀附着或者是依循着某种这个市场法则来进行。那他的另外一个意思就是说，我们其实在想自己，就想自己的贡献跟想自己的可能性的时候，其实已经也受到限制了。我就意思就是说，我们为什么对文学想象就越来越狭窄，因为我们对自己的想象越来越狭窄，我们对于自己角色能扮演的想象越来越狭窄，或者说我们对自己的期待会越来越接近事实或者现实，哦，那其实有点可惜的，因为我说过，就是说，其实在文学领域里头，其实最好玩的一件事情就是它其实是没有任何的禁忌限制，哦，那完全的自由，完全的自由，哦，那。可是呢，我们现在反而是，可能这些生活在一个非常高度的市场意识觉醒的时代，所以每个人创作出那种过度的市场意识，其实都限制了自我的可能性。你会非常的去计较读者的反应、市场的反应、别人的反应，所以我自己感觉到就是，这一阵我所接触到文学其实。是我见过大概是最不精彩的时候，因为它充满了一种表态式的一种媚俗，就是你自己在写的时候，或者你在表达你的立场的时候，其实你晓得你的那个预设的读者是会喜欢或者是期待你这么做的。那这样的状况就是我们感觉文学作为一个就是一种双重的一种辩证跟反省或者是挑战，甚至是一种质疑式的那个角色，其实是都在降低。好，哦，那这东西它其实我觉得它最主要是要来自于就是更多的阅读所培养出来真正的独立的思考。我在觉得文学创作在我个人来讲，这最大的诱惑真的就是媚俗，就媚俗。媚俗这句话是 Kish 是当时米兰昆德拉让他变得非常有名啊，那他是就是在一个从那个共产国家跑到西方世界的时候啊，那些西方世界的那些对他的同情者跟支持者跑去访问他，那他把他当英雄一样的加以这个就是对谈的时候呢，他当然很希望就是有点希望就是说这个作为这个男主角的人，他可以回答一些就是接近这些。他的支持者所期待的一些语言啊，但他说对不起，我的最大的敌人不是什么那种集权或什么的，我最大的敌人是媚俗啊。他其实那在我看这个生命中不可承受的轻的时候，其实我是有一个巨大的震撼，因为对于媚俗的抵抗恰巧是东方社会的文艺创作者最少有的基因，因为我是一个本质上是一个集体主义的社会，是一个非常重视群体的社会，是一个社会化相对来讲非常彻底的一个社会。另外意思就是说，其实我们的个人主义或个人化看起来是自由的，可是其实我们还是比较是会重视别人的感受跟反应的一个社会，所以我们对媚俗几乎是没有抵抗的基因的。好，那它的难处在哪里？就是说你去抵抗反对对抗一个讨厌你或你讨厌的事情是很容易的，但是你去抵抗或对抗一个喜欢你的群众才是最难的。大家晓得我意思吗？你在做什么事情的时候就要去抵抗你晓得喜欢你的人期待你做什么事情，那你到底要去做还是不去做，那个事情是比较难的。那在我的印象里头，几乎勉强最接近可以抵抗媚俗的中文作家，我的感觉在勉强算在只有一个，事实上是鲁迅啊。那鲁迅他可能受到在二十世纪初期的时候，可能易卜生的影响。易卜生是稍微有一点点，就是说对那种群众的盲动，或者是对某种群众性是带着一个高度警觉的。不管他的基本的那个心态是什么，但是他就是对于就是那种某种就是群众的期待或群众的价值观衍生出来的种种的那种能量是比较在。就是在那个，就是有意识的在戒备他的。那所以就是鲁迅很好玩的地方在哪里？就是说，他斗性很强。其实像我在美国的图书馆看那个鲁迅的书，
整整一面都是他的创作，可是觉得很可惜的，他几乎真正的属于出名创作大概就那两本，那两本短篇小说集，哦，甚至还不是很周延的东西，哦，或者就是，那大部分的东西都是什么呢？都是他的短文或者杂文，大部分都是批评或者是回应人家的批评，所以他花很多时间在跟人家比战、骂。哦，那在那个年代，你可以想得到，是因为他可能有他的知识上的洁癖，他不想那么容易妥协。那他大家也晓得，他其实最大的一个那个创作的动机是来自于他发觉到他所处的这个民族本身是有种灵魂的麻痹的特质。他发觉要去治一个人的病是反正是简单的，可要治一个整个民族的病，精神上的病、灵魂上的病，才是最大的挑战。所以他真的是对很多事情大家看不顺眼，他有他的那个焦虑跟这个就迫切感啊，所以他真的是跟很多人吵架啊。但是他吵着呢，就是就像每个社会一样，就是有些人是属于比较传统思想的人，那然后他们在渐渐就声音会比较小一点点，那渐渐当然就是所谓的左翼文学作家的声音就很大很大。所以文学作家大概就把所有人都骂完了之后呢，就开始想来骂一个人。这个人是谁呢？就是又不属于他们，但是影响力又很大的，就是鲁迅。所以他们就开始就是来骂鲁迅。可是他不晓得鲁迅跟别人不一样，你越骂他是越那个坚持，越那个反抗。而且他为了回骂了，他也必须去学左翼作家所依据的各种的理论跟思想。骂到最后的结果是，左翼作家觉得哇你还是很厉害，那后来就推他作为左翼作家联盟的头头，你晓得吗？那你来当我的头头好了。可是他接受了以后，但他还是忍不住，他还继续骂，就说你虽然就是啊拉了我来领导人，我还是继续骂。所以他还是继续在骂，也就是说，就是说你不要以为就是你现在跟我好了，我就可以停止骂你啊，我该骂了还是继续骂啊。那沙特是真的有一个很奇怪的性格啦，就是比较可惜的就是一个人到底一辈子是有限的，所以我是觉得他的就是某种就是对于人文的或者是民族性的那种深刻的那种敏感度是超时代的，是比较厉害的。甚至我觉得就是说到目前为止，你说跟华人有关的这些作家里头，真正的是可以让诺贝尔文学奖就比较实至名归的，其实不过诺贝尔奖反正也常颁错人，倒没关系。可我觉得是鲁迅是厉害的，尤其想想在他之前几乎没有人做类似的事情啊。那我讲到诗的时候，其实我都忍不住，就是说，其实他几乎是不写现代诗的，他有写过几首，但不真的是不太好。为什么？他太盯，你晓得。在那种年代里头，一个自觉理性的人觉得哇诗就是那种非常那种就是就是那种就是好像就是很 sentimental 的很那种浪漫的东西而已，所以但他也写哈，但是我都觉得他写的时候其实还是有点抗拒现代诗的，所以他当时写古诗，但他古诗有些就写得很有名，大家晓得最有名的就是横眉冷对千夫指哈，俯首甘为孺子牛。在这句话你看是不是就刚好就我刚才讲到他某种反媚俗的本性，就是说我横眉冷对，其实千夫所指是无病而死的，就所有人都指着我骂，我还是不太甩你们，但是倒过来我可以非常温情非常温循的去做那些小孩子的，就是做牛做马，让他们骑在头上，啊，所以这句话其实是一个精彩人格的一个显现，啊，那就是反正也是在就这样的状况底下，其实我觉得就是，如果我们多看一点、多想一点的话，你可以发现文学是很大，就是不要以为我们在从事文学，我们就可以减少我们想事情的那个努力，啊，这是我的一个感觉。那我个人就是。算是非常非常幸运的。我现在的讲法就是，哎，其实我最喜欢的事情，刚好我最会做的事情，我最会做的事情，刚好就是，哎，我所重视的人还蛮希望我做的事情，啊，所以我觉得这是一种职业或事业选择上的一种幸运的感觉，哈，啊。这也就为什么让我可以创作超过这么多年，我真的一直不太想讲多少年，你知道吗？因为那个真的会透露我的年纪。可是我前几天我就在一篇文章有讲说，哎，我认识雅璇都认识四十几年了，哇塞，我就觉得太可怕了。那么我在想说，明年竟然就是我的第一本诗集出版40周年的，你晓得吗？
但是我都实在不太想去提醒大家这种事情。但我自己其实当时创作的时候，我相对来讲应该算有一个还不错的环境，就是我从小真的很小，我说的真的很小很小的时候，我鬼混的地方大概就是重庆南路的书街啊。因为首先就是我母亲是在做公务员，她是在开封街，就是跟重庆南路就只差一个转角。那我的姨丈开书店也就在重庆南路，所以我是在那种几乎是幼稚园时代就在那边鬼混的人。那当然就是我会有机会接到很多很多的书，但是我第一次对书有一种震撼的感觉，而且影响我到现在的其实是在幼稚园的时候，那然后我母亲跟我讲那个那个木偶奇遇记，因为太小了，所以就在讲没几年，因为我每次回想的时候我都忘掉那是我的遭遇还是听到的遭遇，你晓得这件事情很好玩，好，所以多年以后我就读到一本书，叫做那个阅读地图，我看是阅读地图吧，对，好像是，对，是一个好南美洲的一个作家写的，他就讲到说，其实我小时候读书的时候啊，是进到那书里头去的，长大我们读书是我们是我们书是书，我们在看书，你晓得吗？它是一个就是一个阅读的关系。可是小时候其实我一不小心就会被书拐进去，那我对这个印象真的很深。因为我第二次的类似的印象就是小学二年级的时候，在《国语日报》订了一个暑假版，它就是连载了一个冒险故事，就讲一个小朋友他冒险，那他在冒险的路上认识了三个好朋友，就是棉花人、面包人跟蜡烛人。那到最后暑假结束到完结篇的时候呢，就是这个小朋友他在躲避这个猛兽的追击，所以拼命跑拼命跑，跟他三个朋友跑跑跑，快眼看那野兽快追到的时候呢，那个面包人就说你们赶快跑吧，我来挡他们。那么面包人就当然就被野兽吃掉了，你晓得吗？那然后他就接下来就可以有时间继续跑，他跑跑跑就是前面遇到了一个大池塘，那然后就是但野兽又追近了，所以棉花人就说我跳下去把用我把水吸干了以后，你就可以越过池塘再继续往前跑。那然后他们就所以就是棉花人也就牺牲掉了。那东西当这些小朋友就已经离开了猛兽的就是追击的时候，就终于在很晚很晚的森林里头，那然后接近家里了。可是那时候森林一片漆黑，那蜡烛人就很温柔的跟他讲说没关系，我把我自己点亮好，那我牵着你回家。那等到他那个小朋友就是到家的时候，蜡烛也烧完了，啊，他就安全到家。那是我小学二年级，我真的觉得就是我这辈子碰到第一个悲剧就是悲剧，因为我在短短的一个暑假里失去了三个好朋友，哇，我就真的是一直很难过，就想哇塞，就是我很熟悉的三个人怎么到故事结局的时候都不见了，你晓得吗？那我真的是感觉到这些文字是很有魅力的。其实我大概在那个时候我就开始写我第一篇日记。我日记我还记得前面的几句话是今天早上我们的校长在招会的时候讲什么什么事情，那自己很多，因为小学二年级会的字不太多，我就拿回去给我父亲看，那我父亲当时就非常惊喜，大为惊艳，称赞了我，你知道，我当时就很得意，所以第二天呢我就写得更好，我就修饰了一下，我又写今天早上招会的时候校长怎么样的，那我父亲在跟我讲日记不是这样写的，好，那我是在三年级开始持续的写日记，学校中间可能有些断续，可是我们那个年代呢，后半段的时候已经变成强迫写日记了，因为我那时候得准备联考，所以一直到高中毕业之前，我们是固定的每天得写日记、交日记、被老师修改，所以后半段就已经不是自愿的了哈。但是呢，就是在这样状况底下，其实我算是真的是比较有机会接触到很多好玩的东西。那每个东西都会让我很着迷。那然后我又有很多就是比较年纪比我大的人，他们常会提供我一些养分。那所以我就刚好就有一种习惯，就我常变成一个情报的收集者。我什么事情都比别人更早知道，你知道？例如说，在班上你可能先学会“囚犯”两个字，囚犯。那也许我在这个在班上那个五岁的时候，如果人家没有五岁，我不要把名字记在黑板上吗？我上面会加囚犯两个字，你知道吗？那就是会有时候也会乱用，你知道，就是可是呢，就是你就很习惯于就是得到那种新知识的乐趣，所以我还是跟各位讲，这新知识的乐趣真的太重要了。所以
所有的东西，不管它有用没有用，你就觉得哇，真的都很好玩，都很好玩，啊，所以的确就是我的个人的阅读实在是非常的混乱，尤其是在我们那个年代里头，其实文学作品真的是不多，所以你读到一个程度以后，你就会读到别的作品去的，啊，那当我开始接触文学的时候，不可否认，我一定是从古典文学开始的，啊，那我当时以为自己作文是不错的啊。那然后会去参加什么作文比赛的那种人啊，那然后在中学的时候开始非常迷恋唐诗宋词，刚好是青春期的时候，哇，那个时候我觉得青春期的最大的特点就是只要给你一条想象中的绳子，你就可以爬上去了，啊，我们倒过来想，其实青春期的时候恋爱的那种状态也几乎是这个样子，重点不是外界世界的真正的状态，重点是你内在的青春期的那种荷尔蒙的能量所激发的想象力，跟所有的一厢情愿的白日梦跟各种的想法，那个能量是太巨大了，哦，我非常非常的尊敬这股能量，但重点是你要记得你曾经有过这样的时间，我现在每个人都有过一段时间，那种情感是沛然莫之能御的情感，随便点一点东西你就觉得哇很大很大，所以当你长大的时候，你都无法相信为什么有人会什么恋爱自杀啦，或者是杀人啦，或者是做一些超级蠢的事情。可是如果你愿意就是非常真诚的回想你的青春期的话，你会发现到其实每一个人多多少少都有那种可能性啊。所以我后来会想说，其实每一个人都是自己的青春期的幸存者，因为我们都存在那段时间，其实很小的事情，可是对你来讲，对一个刚觉醒的感受的主体来讲，都是大的不得了的事情，可是那时候的成年人，他们已经成年，他们很快忘掉他们自己的小时候，所以呢，他们也不会重视你的小时候，所以你就是你得孤独的来面对处理你这个小时候，那你小时候的很多感受其实不是你自己可以解决的，所以我说，其实每个人都自己青春期的时候的那个巨大的情感的一个幸存者，你一不小心走歪了，或者一不小心做错或者是怎么样的话，其实都不会是后来的比较完整的你的可能性，这个是一个很特别的感觉，但是当然也是我对文学会特别尊重的感觉。什么意思呢？其实人的感性跟那个就是就情感这一块的能量是非常巨大的，虽然我们长大的过程里头就是不停压制这个东西，我们整个长大的过程就是压制感性对我们可能造成的伤害，啊，其实是这个样子。但是除了压制以外，有没有别的方式呢？其实也有，大家就晓得文学艺术创作或阅读，其实让我们感性抒发一个很棒很棒的一个途径啊。我每次都觉得，就是想到我最幸福的时刻，其实都跟一本小小的书、一个小小的插图、一个小小的画面或者一个电影有关的。这一个小小的一句话，就可以让我摆脱掉很大很大的一个困境，跟一个就是让我的世界就变得非常的不一样。好，所以那时候我就开始迷恋，说每天都是满脑子都是什么舒心词啊、二里词啊，好，那然后就是什么唐祝文州，哇哇，我就觉得哇真的很棒。那时候我们是说升学主义的年代，你想是多苦啊，我到初中的时候真的是上课要从早上一直上到晚上9点多，那然后就是念书，被打。然后不能做别的事，可是那时候是你的青春期，你晓得吧？那我甚至5岁的时候，就是你可能偷看书会被抓，被老师抓到的时候，就是抓出去就扇耳光或干嘛的，所以是在一种非常奇怪的底下，我真的觉得有点像是在一种叫做儿童集中营的感觉啊。那然后就是准备被运往成人的世界，所以适应当然是很辛苦，可是你只要一回到那个就是文学世界，你就觉得哇，好过瘾，你晓得吗？但是呢，我那时候真的是非常喜欢古典文学，所以我甚至因为我最早的作品发表是在我的初中时代，也就是你们的国中时代就发表了，那还有几篇作品还在，当然我会现在看到会面红耳赤，还好我那时候是用笔名，所以也许你们是不晓得，但是我那时候就看到我的那个就散文里头，哇，
我那时真的多么得意啊！你晓得，是为什么？因为我读很多的这那个诗词，你晓得，所以一下写出来啊，就是那种文白夹杂、混杂的些微的骈体文的感觉。那然后都是哇，什么那个深山何处中哇，那然后就又可以写哇，那然后一下就沾衣欲湿杏花雨哇，那又一下就是信手拈来都是佳句，你晓得吗？但大家也晓得，这也是我第一次的警惕，就是对中文系的或国学底子太好的人，他面对现代文学的时候，常常是比较吃力一点，因为太多太棒的表达，让你随时都可以表达了，所以你就不会再去苦索更属于自己的语言，你晓得吗？因为就是你想表达的事情，好像都有一句，或者都有好几句更棒的表达已经在历史上准备在那边给你来用了。但差别在哪里呢？你用着用着以后，你就忘掉，其实他的那个句子跟你的真正的内心感受，其实永远不会可能完全一样的。你用了他的句子，用了他的表达，其实你也等于就习用了他的面貌、跟他的个性、跟他的语言。所以你的部分、你的个性、你的语言跟你的心智的真正的特殊性出不来的。可大部分人都不晓得，因为我们都习惯于为了表示学问渊博，我就用典用词，哇，这旁征博引看起来很厉害，你晓得吗？啊，所以我那写的都多过瘾啊！其实我自己觉得，哇，每次真的是随便人家一点我，我就可以讲一堆东西，那然后就可以写得很好，那写得又快，哦，这也那终于有一次呢，开始面对所谓的现代文学。其实在这之前，我当然有多多少知道现代文学哈，我是从小学的时候就开始接触徐志摩、朱自清的，还有福尔摩斯探案、约翰·克里斯朵夫哈，还有一大堆这种东西。因为那时候，但这些东西其实都是在那个贫瘠的年代里头，这些作品其实很多都是更早的年代就已经被翻译好了，所以他的那个中文其实也不知道很好，读起来有点吃力。但是呢，在那段时间里头呢，我第一次接触到现代文学是两件事情，一个就是竟然有个国中女生自杀了，她叫做守先仙，是一个古亭女中的初二的学生，她死的时候那好像死在那个木栅仙鸡岩那边，为什么？因为她那是受到竟然这个女生受到现代主义的影响，非常喜欢那时候的一个台大的一个医学院的学生叫做王尚义，他也死了。从陌生人，从异乡人到失落的一代，我们在那时候开始接触到存在主义。哇塞，在这多么陌生但是又很厉害的名词，你看到了就哇，竟然有一个世界是不是传统的古典诗的世界呢？是那种让你会非常亢奋的，那非常酷的，非常非常酷的一个类型出来的，讲的不是大家不是那么懂的话，但每个人都非常的骄傲、自负、孤独，孤独的很有尊严的感觉，你晓得哇，那你就开始去碰那东西，你能碰到的是不多。就我又有一个同学，是我们班上的同学，其实他比我更早熟，其实我觉得我甚至有点暗自的这个就是很羡慕他。这人姓陈，其实又帅，字又写得好看，他有一个非常懂得文艺的哥哥，所以他就带着我去开始参加了文艺圈，你看，所以我是初中的时候就进入文艺圈，就开始走出江湖的，这就为什么我比我的那个同一代的人，我还是老忍不住会很这个老气横秋哈。你要说什么？你要说的几年以后的，还有谁比我更早去碰到这些事情的？你知道吗？哇，那种感觉真的很特别。可是真的也太严重，因为我太早进去了，所以我一进去，所以我的那个上瘾的感觉就比别人严重。真的是就很难走出来。所以那个时候我们会做的事情是不可思议的，我真的就是晚上跟着那些大哥大姐们，他说跑到新店空军公墓去，然后去讲各种的故事，然后他们就讲他们的理想，然后我还在讨论相对论，那讨论时间是不是平行的，结果为什么时间是不是平行这件事情对我来讲有点重要，因为我不是一直有写日记吗？写着，但是我后来开始进步很快了，你知道吗？进步很快的时候呢，但我还在写日记。那我日记后来很快停下来，有两个原因：一个就是说，因为你进步的快，所以你回头去看你的日记的时候呢，哇塞，怎么这么幼稚？
哇，我看着满脸通红，这个汗如雨下，说啊，这个东西如果万一哪一天我真的是出名或者是不朽了的话，被看到那实在太可怕的事情了，所以我就开始撕日记，撕日记，撕日记，那一看啊。有吗？我半年前对那女生是这么迷恋吗？怎么一直在呼喊她的名字？例如说，哇，我看着真的是快昏倒了，赶快又撕又撕又撕的，哦，那然后就不停的就重复着谁的名字谁的名字，我说怎么会这样？所以呢，我在那个青春期里，我真的很艰困的在改写我的青春期，因为我不能留下来证据，所以后来呢，我真的是到现在留下一两本日记本，大概都只剩一两页，谈什么东西？谈关于时间的平行性的问题。会不会同时就是有很多很多时间都是跟我们同步在进行的，所以每个人或者每个时间都有不同的版本，好吧？反正我在扯东扯西的，那些东西是唯一我觉得就是没有泄露出我幼稚的情感状态的一些日记，所以还留着，好。但不管怎么讲呢，就是我开始迷恋起那个现代文学，大量去阅读，那真的是有很多这个诗，就觉得很棒，因为它非常接近年轻人的那种感觉了，哈。那当就我真的是在讲，其实里头有个很重要的人，我还是得归功。有一天我就看到了余光中的《莲的联想》，哇，惊为天人。因为余光中相对啊，他是一个比较重感性、重音乐性、重有文字的质感的人，所以他东西其实比较容易被接触的，所以很多人是被余光中启发的。他《莲的联想》里头，他就把那个植物园的夏天、莲花。唐朝的联想，哈，或者是几个属于中国神话里头接近缪斯或者是女神型的嫦娥啦，那个就是那个珍妃啦，就福妃啊等等，洛神等等那些组合在一起，那他一下子把我的那种所有的那种就是找不到出口的那种情感的那种最原始的状态呢，突然被理出来一个非常高雅的形式，哇！你发现到其实你那个很难去表达的某些年轻的激情或什么，竟然有一种非常优美的典雅的，而且可以去沟通，甚至可以跟人家分享的一种状态了。那这一招实在太厉害了，所以我就开始大量的读那个现代诗哈。那我在民国60年就参加了复兴文艺营，那我的真正我开始要叫老师的就是雅璇，因为他是营长。很早，不过那个时候是因为，就是要大学生才可以参加诗组，所以我只能参加散文组，但我都是上诗组的课。但是，不管怎么讲，我已经很习惯于就是特立独行，跟很习惯于自信。没办法，我这人一向就是自信过度，你好吗？那玩什么东西就越玩越高兴。可是当然就是你会一边做一边想。虽然就是在那个圈圈里头，那个圈圈是一个，我觉得跟社会就是隔绝的一个圈圈，就是竟然有台湾有好大的一群人在玩现代文学，可是呢，这个岁都不晓得他们在干什么啊。那我的编校刊，那我们校刊里头大概勉强可以凑到差不多不到10个人是喜欢现代文学的，大概就整个学校会有的人嘛。那在这里头。老师是师大附中是很开明的，老师也不晓得你们干什么，就随便你去搞好了。那然后就是你就是开始写东西，那写东西呢，你就觉得就是大家写的有些人又不够好，又稿子来的不够多，所以就每个人就得分工啊。那你要负责写多少篇，你晓得吗？那然后一下子我们这样这个校刊看起来还差2篇论文，好，那就负责写论文。那写什么论文呢？看起来就不是说论什么论孝顺，什么论什么孔子这种东西，不是，都是谈什么东西呢？论亚里士多德的什么什么什么东西，好，谈那个什么希腊什么悲剧的什么元素什么什么东西，谈弗洛姆的什么什么东西，你知道吗？那你要写这东西，那你就得赶快去读它，你知道吗？哇，所以就是现买现卖，就说那我又少了几首诗，所以我一个人都有好多个笔名，你知道啊，凑出一本很撑头的校刊，虽然大家都看不懂，可是我觉得也还好。我觉得那个师大附中学生，他虽然看不懂，但他还蛮得有一本肯特立独行的校刊，哦，所以我在校刊里头玩了很久很久，因为那工作比大家想象的困难，是因为我们不只是编辑，我们还是作者，你晓得吗？
所以就是反正就是去那，然后去杜撰各种的那种少年人的可能的，把自己的很多遭遇悲剧化或什么嘛。就是因为我们年纪小，其实你可以发现，其实通常我自己的感觉就是年轻人或者年轻创作者第一个创作的动力，以我个人来讲，就是抵抗自己的卑微，抵抗自己的卑微跟平凡，抵抗自己的不被别人注意或重视，所以他或多或少都有点，就是因为你在你的那个书写的世界里头，只要你用到主持的自己的时候，那个自己都比那个真实的世界的自己来的大一点点，有尊严一点点，神气一点点，智慧一点点。因为在现实世界里，可能就是哇塞，又考差了，那不就被老师打两下子那种自己，你晓得吗？回去就被那个父母亲会念一阵子的自己，就是你走在马路上，那个就是别的学校女生根本不会看你一眼的那种自己，对不对？但是在创作里头，自己又不一样了，你又非常的睿智，你整天跟你最崇拜的人打交道，因为你非常喜欢那些伟大的作品。所以他会让你有一种错觉，你就觉得你是这些伟大的作者的知音，你晓得吗？那既然你是他的知音，你就应该程度跟他差不多啊，对不对？那你都是读尼采，你就觉得嗯，你大概至少是半个尼采。那你喜欢叔本华，你就觉得你应该是半个叔本华。那你再去读就是可能是那个时候哇，什么里尔克或者是纪德或者是谁，哇，你就整天就是读这些人，那你就觉得哇，他们讲的太有道理。那你既然懂得他的道理，你应该跟他程度是差不多的。那是一个多么快乐的一种，就是一种错觉的时代。那但是这样的好处是什么？就是它弥补了你在现实世界的那种无力感、卑微感。好，现实世界你还这样，整天穿着制服、戴着圆盘帽，挤公共汽车这样的，那然后继续就是那种非常无奈的念书。但是只要一离开那个时间，一到创作领域，一到睡觉之前，一到读那些书的时候，哇，你就觉得真的是太快乐了，你晓得，全部都是你的知音，你晓得。那然后你要就像是一个那个我觉得真的像鸡同一样，你想要召唤出谁的灵魂，你就给召唤出谁的灵魂，你想要去哪个时代，你就去哪个时代。所以我一直跟各位讲，这阅读在这件太棒太棒的事情了。我这辈子最快乐的很多时间几乎都是来自阅读的，而且读了以后有些东西你真的喜欢的东西，它就会内化成你自己的部分。所以我的确像我现在想很多事情，我已经搞不清楚这个记忆到底是来自阅读的，还是来自于我创作的，还是来自于我想到但是还没有写出来的，还是我真正的经验，有些我都有点分不清楚啊。所以就大量的阅读，那然后你就觉得这个世界是有出路的啊。那所以我真的有很多很多的那个美好的阅读经验啊，所以包括就是我在那个也是在初中的时候就读到了《小王子》，也是满头大汗。那时候就是虽然你是在亚热带，可是你一到晚上你就偷偷回到撒哈拉沙漠，那然后你就跟那个小王子聊天，哦，但是他会跟你讲到他的那个玫瑰的故事，那你当然是很有共鸣，因为你内心里有玫瑰，虽然那个玫瑰甚至不晓得他是你的玫瑰，但是呢，就是哇，就是你可以分享那种各种。就是你还整理不出来的那种情感的原因啊，撒哈拉沙漠。那接着你可能又读了那个就是里尔克，哇，里尔克也是很厉害啊。他就跟你讲说他小时候，那他恐惧的所有的事情，他怕他的什么，就是有些念头突然就是怕，甚至怕回纹针变得比他的头还大。那你就觉得哎，这种恐惧跟这种过度敏感式的这种感受力，甚至有点跟你的噩梦一直息息相关的一种巨大的压力无法疏解，现实界的小事情在噩梦里头突然都变成无法卸除掉的大的事情的时候，哇，你就觉得哇，这种意识流的这东西是多么的接近自己的感觉啊。那然后接着就是，尤其那时候我就很喜欢记得，啊，他才二十几岁，二十二岁就写下了《地梁》，他就是跟温州讲说，来，奈代奈，让我牵着你的手，让我牵着你的左手，但是不要让你的右手知道。那为什么这样？因为那个时候呢，我们那些翻译的有时候他自己可能翻译的也不准或什么。后来我才发现，奈代奈其实圣经里头的拿勒沙，但是呢，那个作者他对那个发音可能就有点他的理解上的一些差别，他会把它翻作奈代奈矮，
哇，神明子好棒好棒，所以我要开始帮自己要想出，我要帮自己的可能的虚拟的告白要想一些名字出来，要给他一个全世界最棒的名字啊，所以我就不停的开始要想，因为名字就变得很重要，命名就变得很重要，所以诗有时候就是给你最棒的事情，你赋予它名字，你赋予它名字，它就是你的。所以就在这样的过程里头，你就觉得哇，诗真的可以做好多事情。它不是让你创作而已哦，它甚至就让你，就是在阅读的时候，跟你的创作事实上建构出你的另外一个完全的一种形而上的生活。好，那当然就是重要的书还是读。虽然现在这，我要想，现在我大概已经没有耐心读那些书了。但跟你讲说，叔本华的《意志与表象的世界》很重要。哇，怎么办？你书还没读完呢，地理都还没温习，历史还没有温习，可是那个意志与表象的世界，每一句话都翻得又臭又长，你就得去 K 它。为什么？你一定得，为什么？因为你有些竞争的对象就是你的同好，这些人虽然人数很少，但是你的尊严跟成就感就是把他们压下去，因为他今天可能跟你若无其事讲啊，昨天那个我看到的那个就是那个可能是就是例如说是查哈图斯特拉啊，那本书正怎么样这样的时候，你就说，要不我觉得那本其实基本上它比较是借一个散文式的一个随笔，但是真的意志与表象的世界，我觉得您真的要去看一看，因为叔本华的他的这个就是他用的这种哲学术语当然是不一样的。你要先讲他是受到可能是黑格的什么影响呢？黑格他事实上他的祖师爷是康德，他从康德里头学到了一个叫做体系，这个体系就一个唯心论的一个大的体系。到叔本华他对这些东西又整个不满意，怎么样啊？那然后你看到就是你的声音压过了你的同彩的时候，你那种残酷的快感就起来。那到以后只要人家一讲话，你就把它压下去，一讲话就压下去，你就很过瘾，你晓得吗？但是那个时候要付出很大的代价，那要付出很大的代价，就你就要放弃所有的事情了，那整天就在这个世界里头。那接着呢，就是我们就要开始要比机智跟比恶毒。为什么？因为你会写诗，但是写诗不厉害。你写诗写到最后的话，你平常讲话就像诗一样，你晓得吗？其实我觉得，我如果要做到，还是可以做得到。可那时候就不一样，那时候要出口就要像现代诗一样，啊、哦，那然后就是，但是呢，你出口像现代诗的话，除非你是对漂亮的女生，否则会很肉麻，因为你大部分时候出口都是你的竞争对手，都是你的同学，你晓得吗？所以那时候我们就要出口就要比谁比谁恶毒，你晓得吗？就是说，啊，就是，哎。怎么办？我觉得像你这个样子的话，应该就是把你直接就是塞到那个我的咖啡杯里头去啊、哦！我都觉得就是你会看起来会吐，就是咽下最有气，看起来都会比较有气质一点。那他就讲说怎么样呢？就是我在比恶毒。那然后我现在开始讲说定义天才。什么叫天才？天才就是让人家有压力的人。好，那我就讲话的时候就要让人家有压力，那就是看起来就不苟言笑，好吃苛论。那然后就是我还有一个学长，斯拉夫中的，他跟你讲说，昨天早上呢，我一直在量我的两个眼睛中间的距离是多少，因为好像是叔本华讲说天才的这两个眼睛距离通常超过8公分，啊，量了，知道我怎么量去？那反正就是哇，我真的在想很多这种事情。那为什么？因为你在现实世界，你要不然就是失败者，要不然就真的是一个受压迫者。所以其实你想，就是真正讲一讲，其实在我们那个年代，因为比较苦一点点，所以文学带的乐趣是很大的。所以倒过来，我们在看我们更前一辈的时候，我就更加的发，因为我觉得他们比我们更投入，啊，更需要，甚至更虚荣，甚至更虚张声势，因为他们那年代资源更少，地位更卑微，所以文学跟艺术创作可以给他们的救赎其实更大的。那像现在你们就不需要了，你想，因为你们已经就可以甚至不需要文学就可以活得理直气壮了，只要你们可以拥有一个 iPhone， 或者是就像昨天看了，只要在魔兽上打得比别人厉害或者是什么的，就已经就有成就感了。可我那时候没有这些东西，我那时候没有这些东西。好，那在这里头，你想想，就是就阅读，而且阅读真的是很便宜的事情。我们那时候真的是废寝忘食，到只要有一本书好看，但我们大部分不会去买它，因为很贵，所以我们都站在书店把书看完的，啊，那我们最常把书看完的那个书店叫做商务印书馆，因为它有一个叫做人人文库，人人文库有些书是比较薄的，它是一个很小，大概40开本的，它是学那个所谓的企鹅文库，是全世界大概最棒的一个蚊虫
的一个原始的版本，所以那个人人文库就学他，那把很多世界文学名著都变成很小的一本一本的，我们就看字很小很小，现在一定都要用放大镜看的，那有些比较薄的，那就站着看完，那再走，那然后那个。我觉得我看的书里头，那站的最久的叫做威尔杜兰特的《人类文明故事》，因为他有每本都这么厚，二十几本。那我看的时候是他翻译的同时，所以他一边翻，翻完了就出版。那然后他一出版，我就站在那看完。那然后再隔一阵子他又出版，那我再把它看完。所以我一开始我记得看的是好像是讲埃及的，有四本，埃及的有什么兴起，埃及的黄金时代，埃及的衰落什么的，看完。那看完以后，再整整会有几个月，你就觉得你的前世是埃及的，因为满脑子都跟埃及有关的，象形文字啊，太阳神啊，尼罗河啦、啊，泛滥啦、啊，那然后谁谁谁，哇，你就满脑子都这种东西。那接着就是希腊的黄金时代，哇，那就更长，那整整有好几年，你就觉得你的前世是希腊人。然后你只要看到柱子，你甚至看到那个神力博物馆，就觉得哇，都想爬上去，你知道吗？因为它是什么希腊的那种列柱，希腊的柱子有大概有三种主要的形式，什么多林哥是、爱奥尼亚是什么什么是，那你就看上面那个那它的那个柱头是长什么样子，那你如数家珍，你知道吗？那你就觉得哇，真的是像希腊，那真的就是那时候。你看到余光中就非常有感觉，远方的星空非常希腊，你这对星空哇都有一大堆的乡愁，你想，哎，斐加素斯那只飞马就在这样过去的，啊，伊卡西，那个竟然会把自己装上个翅膀，然后想要飞到太阳，然后就被太阳融化掉下来的人，啊，那你讲到谁谁谁，你都觉得很有感觉，你晓得吗？所以有趣的事情来了，这也是我觉得也可以跟各位讲的。我真的觉得每次觉得过得很过瘾，就是你觉得你拥有很多心灵的故乡，就什么事情你都有 feel， 你不会说哇，我只选择这个东西是我认同的，别的东西我都没有感觉。我现在都要到世界各地上去，我都觉得哇，这个我有怀旧情绪，哇，那个我有似曾相识，那我感觉是很棒的，你晓得吗？哇，你想想，当我一个人站在布拉格的时候。你如果没有一大堆准备好去感受布拉格的知识或者是作品的话，你总会有这种感觉。你想我意思吗？布拉格，你要先想到谁？哇，卡夫卡。那你要想到谁？里尔克，里尔克也是诞生在布拉格的。那你要想到谁？很抱歉，德沃扎克也是布拉格的。史麦塔纳，他在那边也有博物馆。所谓的分离派或者是所谓疏离主义的一些艺术表演形式，哦，那个叫做木下，他的插图也在那边，所以你有看到所谓的那种就是 Art Deco 的那个年代里头一些漂亮的东西，那然后你又看到他，因为他等于是西欧的边陲，他因为他中欧东边的，所以他有点边陲的特性，所以他有点异质的元素，所以。在那个西欧变成大帝国的时候，他们还是小帝国，那甚至就是还有那种比较陈旧的建筑，例如说是哥德式的建筑，那长得怪怪的东西，那他又是一个犹太人大本营，他又是所谓的波西米亚的中心，所以说的波西米亚人就从那边来的，波西米亚人象征的流浪人、小偷、骗子、艺术家的一个大本营，那然后你在那又看到那个就是最早的。科学怪人的原型是一个犹太小说，一个阿比创造出来一个人造人，也是在那地方。那你要想到，所以你想要当我们去一个地方的时候，为什么会变成精神原乡？你可以跟他对话的。所以多年以后，我创办了全台湾最大的一个旅游杂志。那我就必须讲，就是说，其实你到每个地方去，最好玩的地方是你有没有东西可以跟他对话，你内心有没有东西可以跟他对话。那是一个很棒的结果。我随便举个例子，我去南极。大家讲过，去南极第一天，哇！你可以看到了冰山、浮冰、企鹅、海豹，哇，好兴奋，对不对？第二天更多的冰山、更多的浮冰、更多的企鹅、更多的海豹，你就更兴奋了。第三天更多更多的浮冰、更多更多的企鹅、更多更多的海豹、更多更多的冰山，你就开始有点没什么感觉了。第四天、第五天，所以你如果只是为了猎艳，只为了寻求新鲜感。你每一个地方，你其实能跟他互动是很有限的，但是呢，因为我的习惯已经不一样了，因为在那我真的带了十几公斤的书去，哦，虽然
我在台湾大概没有买到一本书，因为我去南极的时候，我去诚品书店，我还记得就好像是就是姑那就他帮我查，就只有两本书跟南极有关，就是《南极仙翁考》。后来我是跟那个就是一个比我更浪漫的人借的书，这个人叫詹宏志，他双鱼座的，他最大的梦想就是想去南极，所以他准备很多南极的书，我跟他借了几本回去看，后来又去买了那个 Lonely Planet 的南极的书，那后来就是陆陆续续去买了一堆书，那他你去就不一样了，他讲说哎，我穿过杰拉许海峡，哇，你就对所有人来讲杰拉许都没有感觉的，但你就想说这个比利时军官在两三百年前，他曾经带了一条船到那边去，他想去干什么呢？但那个因为那个时候的所有的那个好大喜功的那个西方人呢，他们都想比谁可以航行到最南边。可南极是一个大陆，它又很冷，所以南极不像北极，你可以到什么北纬什么70度、80度，甚至到北纬90度。南极的话，你到60几度，其实就不小心就碰到冰块或者碰到陆地了。所以你要在里头想办法钻，才可以勉强钻到更里头。所以他就想再钻到更里头去。所以他带他的船一直走，走到一个天呢、啊，但是就能看到就浮，就即使是夏天，一定夏天才靠过去。就到夏天的时候呢，冰终于溶解，他就是走到一天呢、啊，天气又变冷了。所以早上一起来发现海不见了。大家晓得，当你是一条船，可是你发现海不见是很可怕的事情，因为所有的冰块全部镶成一片了。你本来是在碎冰里头钻来钻去的，可现在海在哪里？海在1000公里以外，在南极。你是一条船，海在1000公里以外，请问你怎么办？这就是杰拉许这个比利时军官要面对的问题。他怎么办？当然就只有一种办法，等。等到第二年夏天热的时候，冰块开始融化的时候，它就可以出来了。所以他等了377天，也就是这条船就是在南极被镶在一个大冰块中间，那到离所有有人烟的地方几千公里，啊，让他在那等了377天。那这当然还好，你可以在冰块打洞，你可以钓鱼或吃海豹或吃企鹅，我不晓得吃什么，所以吃是没什么问题。最大的问题是在于。他要防止船员发疯啊，无聊啊，而且一半是永夜啊。那他突然的状况就是，假设我现在没有任何的预警，你不晓得你会被关377天，而是突然被关了没？但他运气不错，就是因为他船上刚好有一个精神科医师，所以呢，船长的日记后来就发现到大家都在写什么，他要变成一个康乐股长。今天我们又办了一个变装秀，让水手们玩得很高兴。明天我又学红模仿跳了一段什么什么东西，他要整天要想康乐活动，所以就让这些人才度过了这377天才出来。所以当我去南极的时候，看到杰拉许，我就立刻有什么感觉；看到柯达软片侠、利马海峡，我就立刻有很多事情可以想一想。这叫做对话，因为你有足够的阅读跟知识，或者其实没有阅读，你有足够的。苦恼或者有问题，或者你有足够的insight 一些洞察或者一些结论，你可以来跟他互动啊、哦。那这个东西其实是真的是在就是诗文学创作里头，其实最容易去得到的一个东西。所以你面对每个地方的时候，其实你都像是就跟别人不一样了，你就会好像就变成一个招灵者一样，在无聊的地方。在正常的地方，在看不出名堂的地方，你就用你的诗人的眼睛啊，那你就可以把它变形，或者看到它后面像 X 光一样，甚至这些都做不到，你还可以胡思乱想，甚至这些都做不到，你都还有感性，甚至这些做不到，你都还有足够的很多的词汇，因为最差的结果就是你用一大堆词汇堆积出一个什么讯息都没有的东西，你也做得到。不管怎么讲，就是你对于这个世界突然有了各种的。接触跟他互动的方式，而这样你让你在同一个时间里头跟别的人都不一样，你跟别人同时在接触这个世界，这个世界对你没有比对别人多多好一点点，只是因为作为主体的你已经改变了，你有太多的方式去跟这个世界互动，而得到东西，得到感受，让他去影响或者是被影响啊。那所以我在那个高中是我真的很重要的一个阶段。那我在讲说，特别是威尔杜兰特，那接着你小时候看到文艺复兴啊，你有一阵子你就觉得你的亲戚就是达文西，对不对？
那然后就是你就读到那个就是那个经验主义，就是中古时代，哇，你就觉得你是一个僧侣。所以我后来还喜欢画那个黑色的披着黑色僧袍的那个小的那个就是僧人，或者是经验里头的那个修道士一样，哇，这些像那种感觉。那然后到每个时代里头，你都可以这个样了。所以大家想，那是一个很棒的一个感觉。所以渐渐渐，你对世界就有一种饱经阅历的错觉，让你怎么样？让你面对这个世界的时候，你就有更好的理解力。讲什么东西，你都有一种可以理解的感觉。甚至你讲到，随便有字眼，那我真的是，我都不需要别人再给我想象的绳子了，因为我随时准备很多的绳子。啊，你随便涂一个字，对我来讲都可能是 magic word。你跟我讲说，格拉纳达，哇，我在想到，在希腊。在那个什么什么地方，莫人在那创造了一个什么东西，那边的那个拱门是怎么样子的，阿拉伯式的宫殿是怎么的优雅哈、哦、那然后这后来就当那个阿拉伯的这个王朝被那个就是被那西就基督教王朝就是打回来的时候，那种感伤的感觉或怎么样，我就可以想一堆东西，因为我已经有准备更多。大小的感受事情，你需要知识做底子。为什么你可以对这事情有想象力？因为你有知识在后面提供你想象的元素。你对这事情如果没有足够的知识做元素的话，你的想象就会很干涉，你的想象力绝对受限制的。阅读很重要，所以我在第一次的时候我就跟各位讲过了，其实阅读真的是最棒的事情啊。那你阅读如果再加上你的表达，因为我说过，因为你有表达的时候，你的阅读的方式跟态度就完全不一样。那不管怎么讲呢，就是我就在中学时代就过了一个非常孤芳自赏的自足的时代。我在时候就创办了那个鬼语书院，我创办了我各种的像宗教一样的文学思想啊，当然都是很自大的。那这个自大呢，我后来真的觉得是很难堪的，因为我后来看到我的其他的学弟们，他也一样自大，我就天哪，这怎么读得下去？他的写法就是这样，因为他在。太高兴了，所以他想，哇，此刻我的神思正这已经飞到九霄云外，我的左边坐着基督耶稣，我的右边坐着释迦牟尼，就那种，那透过文学把自己的那种自大的想象拉到很高的境界，真的那是一种很好的一种鸦片了哈、哦。但是我就非常警惕，说我真的不能变成这个样子哈、哦。可是呢，我们必须讲，那是一个青春的时代，青春的那个能量真的是本来就很难控制的啊、哦，那。就是所以我在大一的时候我就出了我的第一本诗集，叫做画册啊。那我非常的自负，我不想给任何出版社出，那我想创造出我的方形的版本，所有的插图都我自己画，打字行呢就是在那时候我的高中同学林宗敏就成品最主要的建筑师设计师，他家好像把楼下租给打字行，所以我们就在他打字行楼下那个就是出我的画册。那时候也我不晓得出书其实最主要的是要卖，你晓得要发行，所以印了以后就也不晓得怎么处理，后来就开始给我的学弟们学妹们亲朋好友们，所以我的学弟学妹就开始在每个大学的门口就开始卖我的画册，你晓得。我当时觉得有点窘迫，但是那我反正我自己不去卖就好了，就假装。反正下雨也去卖，那么刘克湘也讲说下雨再卖，说反正就是这样。那后来，哎，有一天我就发到，就是我的画册也没剩多少了，啊，那到多年以后我才发到，原来他已经可以拍卖到上万了，对不对？那感觉是不错的。可是呢，那本书，你要我再版，我真的是就觉得压力很大，因为这真的是，我晓得里头真的有很多败笔，可是。我觉得我自己比较珍惜的是说，哇，就是在那样的一个年代，就是你最易感的时代，你的创作跟想象最巅峰的时代，你几乎根本不要想说你想写什么东西，而是你想写的冲动大过你想要的东西。所以难处不是在于说你有个东西写不出来，而是你一直想写但找不到东西写。其实年轻的创作者常会是这个样子，所以据我所知，很多人是先写才找题目的。哦，我那时也会啊，我晚上做梦睡觉突然想到一个诗句，哇，那我真的会在做梦的时候挣扎着醒来，然后在台灯面前把那句话先写下来，再继续睡觉，啊，因为我觉得我已经想到一句，
文学史上最棒的一句话，你晓得吗？哦，我在那个做梦的时候非常的兴奋啊，非常就等着我等我明天早上起来再来看。可早上起来说，哎，觉得这句话实在也不太懂什么意思，那种做梦的时候那种光荣感觉一下就没有了哈，就觉得很困惑。但是有几句我都还留着，我只忍住不跟你们讲，因为真的你在梦里头觉得最棒的句子真的是不怎么样，可是它就是一种pure 的纯粹的一种欣喜的感觉而已。那这种状况很多啊，那就接着呢，就是我就是渐渐那个正常的日子因为越来越好过了，因为上了大学了，你晓得吗？我的苦日子过完了，我必须要花很多时间去做那些大学生该做的事情了，就是浪费生命哦。所以呢，在这同时呢，我的写作呢就开始移到更晚的时间，那个感觉就变得更好了。因为这个时间是一种带着自信气定神闲的，你要晓得，就是因为我已经写了很久，我在写作创作前十年，我真的不晓得我到底写的东西会不会有人看，我也不晓得它算不算文学，我也不晓得它会不会有没有可能被登出来，我也不晓得那些文学评论者认不认为这算是诗，或者这是不是文学作品，真的不晓得。你就写，但是你喜欢啊，所以那个感觉是一个非常纯粹的感觉，你真的因为你写了它而满心欢喜啊。整整超过十年，所以我跟各位讲，就我真正的开始知道我有，真正知道我有一些还不错的读者是已经到美国念书的时候，人家告诉我的，我才晓得的。否则我一直以为我在写的一个东西是有点像是一个精神病患的某一个日记本哈。但是即使这样，我觉得它也是很有价值的。所以我那时那个就开始就是在写这个画册的时候，但那时候呢，它就有几个特点。例如说，第一个，因为我早年是很喜欢对那个古典文学非常有感情，所以我在那里还有很多的诗的作品是有带着古典文学的痕迹的哈。因为我看了一下，那画册里头大概有至少四分之一的题目是古典文学的题目，例如说。最厉害的一个好了，我有诗叫《备忘录》。《备忘录》里头呢有六个题目，我用的是《诗经》里头就是没有内容的那六个题目，《诗经》三百一十一个题目，只有305篇还是306篇，那它有六个是没有什么由根什么长什么长宜什么什么，反正呢六个，那我自己去把那六个题目补上了现代诗的内容。那我当然也有一首诗，后来在别的地方我还继续用的，包括《点绛唇》，那是我很早作品，是我高二的时候的作品，啊，那首诗是第一次开始用一个我的虚拟的告白对象叫宝宝，啊，那叫做《点绛唇》，啊，是词牌名，啊，那然后就是在那个《点绛唇》有讲说，夜更低了，这是就是一个银席包装的一个夜晚，雪像一路翻滚而下了无声的银铃啊，你的颊冷冰冰，睡意是温热的，好，那最后这边哈，你传递给我的不只是温暖，还有睡意啊，就让到雪像宝宝，好，这是我第一次那个。其实，在那个同时，其实我也试图就是，因为每个都要去寻找自己的最亲密的告白的对象，去赋予他一个名字。那最早的方法，我一定都是用那个，英文的简写啊，所以我就 Dear R 了 ，Dear L，Dear 什么，反正那种感觉是很好，因为那代表一种私密的符号。那它也有一个好处，你知道什么好处吗？它也容易让读者投射到那个符号里头去，啊，所以就是我们开始这样用。那后来因为我有那种就是那个中文的那主体意识变强了，我就比较不是太喜欢用英文的简称。所以我就开始要想到宝宝，那我也想到注音符号，所以我开始亲爱的了，哦，亲爱的了的英文版本叫 Dear R， 哦，那为什么是 R 这个字呢？因为我觉得我的简写应该是 L， 但是我觉得那个我也很喜欢 K 这个字，我觉得 L 加 K 的形状刮弧加起来除以二应该是 R， 所以我就用了 R 这个字，哦，所以 Dear R 实际上就指我自己。那然后就是，所以那时候就是那个时候认识我的人都叫我 Dear R。啊，那就是给我的名称就变得很棒，你晓得，就是他如果写信给我的话，就是说 Dear R 啊，那我当然我给别人也这样，就 Dear 这个 Dear 那个的，反正都要加一个 Dear。
那后来才开始，就是我觉得哎，注音符号是很棒的，我就想说我想垄断注音符号，所以开始就是，但注音符号的麻烦是它有些字是不好念的，哦，如果说陈，那你就要变成吃嘛，第二吃，那就变这个样子，你晓得吗？所以怪怪的，所以呢，我还就是还，有时候我还用希腊文去吃啊，称有一个肺那个，那么 ph 啊 ，ph 好像希腊文常有这个字开头，所以哦，好像有一个啊，就用 ph 什么什么，在反正你找那些字眼，就是反正你就要命名，你就要命名了嘛，那种感觉，那也是一个非常快乐的一种创作上的错觉啊。其实那个。今天这个题目的有一个比较，狡猾的地方，就是说我讲那个东西，讲到那个岔题的，你们也不晓得，对不对？因为我后来发现，其实我真的能讲的东西还真不少，啊，那但是我不希望它就让那种属于太个人具体的遭遇变成主要的东西，所以我现在只好先忍住再回过头来讲说，其实我刚进入那个就是写诗的时候，其实，就是当然有些人你们大家也可以顺便了解一下，像，我说在民国60年的时候，那个是遇到雅璇哈，那个时候大概算是我刚进入，那时候台北市的那个诗坛上，最主要大概就是创世纪的诗人是很活跃的，创世纪刚好就是今年是创刊创设60年，啊，那也就是说我那时遇到他们的时候，其实他们那时候都还很年轻，那也是很努力的写诗，那然后对于那种就是我这种新进的人。我想也许他们读者也不多吧，所以对我们都很好。常在咖啡厅里头，哇，那然后我就可以跟他聊天呐，啊，那一整个下午啊。那在那时状况，所以我就知道，也先是知道雅璇，然后又知道了什么杨令野、彭邦珍、洛夫、管管、罗门、余光中啊，叶维廉、季璇是已经比他们再更高一辈的，你晓得吗？但是竟然有一天我还去参加一个会，是他们欢送季璇去美国。那季璇是好像可能是从成功高中老师退休下来，他个子很高，那他比较知性，他留着一撇小胡子，戴着眼镜，面试的时候非常自信哦，很臭屁的那个样子，哇，感觉很过瘾，所以你就觉得哎，他真的是有他的那个领袖魅力啊，那。所以在那时候你可以看到很多，那当然也是有一个人永远是最好玩的，就是说一开始我都不相信他，哎，在那个明星咖啡屋前面，啊，你会遇到一个诗人，这个诗人是很有名的，哦，所以他当然是曝光率最高的一个诗人，就周梦蝶，因为他得摆书摊，所以他就永远都得摆在外面让人家看。我现在有很多人都偷偷跑去看，但假装不是去他那诗摊，走经过说哇。这边有一个人，那等一下再走，借故再走过去走过来。那他通常都在那边就很安静的做一件事情，就在抄书。那他写的字都是瘦金体，写得很细腻，很好看，很细腻的，很温柔，很温柔的一个诗人。虽然他像老生入定一样，那他在那边真的已经很久，久到什么程度？就像我那时候很小，那时候台湾有一个很棒的一个画家叫习德进。还画过他的油画，就画他老生入定的样子在那个地方啊。那我刚才讲的我的那本第一本诗集，我相信应该没有任何一个书店摆过，除了他的诗摊以外。所以我觉得哎不错，他竟然也会那个，要不然就是他能找到的书太少，要不然不管怎么讲，画册在那时候就在那个唯一一个可以定点买得到的地方就是周梦蝶的诗摊。那我在那边当然也买到有几个人，其实有些人后来可能你们都听都没听过，但是其实在那时候都是甚至写得很好很棒的人哈，就例如有一个叫做方心哈，方心他写的膜拜，哇，他的诗是很棒的，还有叫方琦，还有叫方思，他们其实都非常的写的东西非常的细腻优雅。那然后甚至就是，如果你要够了解，那才晓得，哎，后来哪些人可能受谁的影响，哪些人受谁的影响等等，你就可以看出那个族谱跟没落出来。不管怎样说，我那时候接触到这个创世纪，那是最出风头的。那后来呢，就是再更晚一点点的，就有个龙族诗刊也就出现了。那龙族诗刊那里头可能就是他们开始就有一个比较强烈的一个就是反西化的一种声音，因为进入70年代以后，其实台湾的社会就更不一样，台湾社会就比较进入到就是有更多的现实感跟那个现实氛围了哈。在50、60年代可能就是政治比较闭塞，所以大家一方面就不去碰现实，另外一方面他们也很渴望去想象
外国或异国或西方或者是比较遥远的事情，所以那时候的东西是比较出世的。可到70年代，因为又包括退出联合国啊，又包括什么保钓运动，那然后大家就开始就自觉到说，哎，你不能说只是一昧的说只是去照抄西方的东西，应该要找到自己民族的自主性的东西。所以龙族它的创刊号就是说，哎，我要敲我的锣，打我的鼓，哈，类似这样。那龙族的主要的人有包括像高信江，哈，他是大概台湾副刊最厉害的一个人，也包括那个林焕章，也包括什么乔林，包括萧萧，也包括了蒋勋。也包括了其中有一个人，我觉得其实里头写的最好的，事实上是后来变成影评家的，叫华锦祥。哦，反正有很多人。那他们的诗刊其实是到目前我觉得台湾有史来出的最漂亮的诗刊，其实是在那个时候。但是我不晓得现在还能不能找到，叫龙族诗刊。啊，那他们聚会的地方都，那时候很多聚会的地方都在西门町，因为那时候还没有东边，还没有我们现在的东区，你晓得吗？啊。在我们的那个高中时代里头，台北市就知道敦化南路，在过去就没有什么，但就很多地方都是稻田的，啊，那甚至那个我在高中毕业的时候，我去拍了一部师大电影社，那时候你看我是高中学生，但是呢，我太迷那个各种的艺术形式，所以我还去租那个，因为那时候没有录影机。没有录影带，只有电影，叫做超八厘米的那个小电影，我还去租那个东西，那是帮师大电影社，他们负责演而已，我是负责掌机。那我们拍的地方叫做林安泰古厝，林安泰古厝不是在现在的新生公园旁边，它是在敦化南路二段的马路正中间，可那个时候是那边都是稻田，所以我要穿过田间的小路到林安泰古厝去拍东西，我指的是我已经高中毕业的时候，所以大家就晓得那个时候台北市还没有东区的时候，所以那个无能拒绝的地方都在西门町，啊，是吧？最早是野人咖啡厅，后来有什么天晴厅，啊，那个明星咖啡屋、国军文艺活动中心，大概就这几个地方绕来绕去的。但到那在那个时候，虽然我刚才讲到那个画册，可是画册我还是有几个东西，我就觉得跟我现在还是有一些比较密切的关联的。因为那时候我就提出几个到目前我还是有点相信的一些看法，例如说，第一个我觉得知性跟感性是不相冲突的。那我在那时候有提出，我说知性跟感性应该不冲突，因为在那时候有人说是比较感性的诗人，有人是主张的主。知性知识的知组织派的，所以我一直有种感觉，知性跟感性并不冲突，哦，他们在形容词上是矛盾的字眼，可在人类的心智的层面里头其实不一样的，哦，这个是我到现在还是相信的。第二个我是觉得就是人的那个就是人格是很重要的，每一个人的性格其实决定了很多很多事情，所以我就希望就是你一个人要有一个很棒的作品，其实你要先追求你自己有一个丰盛的人格，丰盛的人格就表示你是一个对很多事情好奇、有热情、敢于求知、敢于去那个就是探险跟体验的这样的一个人格。那这样的人格其实记得也稍微有提到过类似的一些想法。那第三件事情就是说。就是那个，我那时候应该还主张一个是，哦，对，我就觉得就是，其实我虽然因为我比较早进入到那个就是诗坛里头去，我其实不是说只是着迷于那些现象，我其实也会观察、批判跟反省那些现象。那有些东西是我觉得，我不能说它是错或者是怎么样，但我觉得好像我的性格里头，其实这块东西并不见得适合我，哦。那反正那时候每个人都是有他的那一些写作方式，所以我在第二本诗集，也就是说以我大学的著作为主的《光之书》里头，我就提到说，我的性格已不适合写诗。这句话其实是一个很大的自我否定，但是我自己很勇敢地加上下一句话，所以我必须创造适合我的性格的诗。啊，这句话其实有很大的自信在里头的，就是说，我才不管。你到底叫他什么东西？但是我觉得我只能去写我性格适合的，或者我性格喜欢的那块东西，啊，这是我在《光之书》里头就开始提到的。那当然在大学里头，其实当然有几件事情比较特别。第一个当然就对大学的幻灭。第二个因为我很喜欢哲学，我又专门去念哲学，所以我又
对哲学的幻灭，原来有这双重的幻灭，所以我就更倾向于去当然就去学更多东西跟做更多的事情啊。但其实在那个时候其实还是有很多很多的收获。第一个说，虽然我对哲学幻灭，但是指的是指对哲学系的幻灭啊，不是因为我想象中的就是哲学系那么复杂的东西、冷门的东西，一定要需要最棒的头脑，就像是一些天才或一些怪咖念的才对。可那边人看起来，我都觉得好像太正常了。那我就找不到了我要的那种充满了睿智、神秘感的那种氛围，就觉得好像里头应该专门训练出一些巫师一样的，那然后就会对你笑起来都很有智慧的那种，没有，都是很正常。哇，我真的是很失望。那当然就是，可是呢，我在学到什么东西，就是说一种心理的一派的哲学。那一派的哲学刚好在那时候在台大的时候，刚好是受打压的一个哲学，所以全班整个系只有我一个人去，不是说整个系，就我那班只有我一个人去念的。它是一种属于比较知性的、经验主义的，甚至带着一点唯物的倾向的哲学，它混杂着唯物的思想的哲学、分析哲学、语言哲学，好，就这种经验主义哲学，或者就是跟就是哲学的一种工具的反省有关的东西。这块我其实受到的那个就是启迪是很大的，所以也就这样子。所以大概我们是很早就认识谁叫维根斯坦的，你知道吗？维根斯坦是一个很迷人的一个语言哲学家，但他的语录简直写得像诗一样。好，那当然就在那时候，我就开始遇到另外一些亲朋好友。其实我最早的一批这个死党都是高中时候的，哦，那他们大部分后来都是念了建筑系。那我在高中的时候呢，就遇到了几个人，就比较有趣的。因为我自己已经出书了，那时候当然就是有人来自台中的啊，就詹宏志，那然后来自建中的就廖贤浩，来自于嘉义的叫做杨哲，来自新竹的应该叫苦灵，还有乔生叫方明。反正我就在想说，哎，那我们是不是来组一个诗社？所以后来我就创办了台大现代诗社。好，那在台大在这之前有没有诗社呢？其实是有一个诗社，但不是本地生动的，是台大好像乔生他们有一个海洋诗社。其实乔生在那时候其实是很活跃的，所以政大可能长廊诗社，这个长廊诗社之前也有一个诗社叫做天狼星诗，天狼星诗社，那所以其实大学结社的那个历史算蛮早的，但是大概从我那时候开始的就比较保存下来了啊。那我们当然又是每个人都是眼高于顶的，那然后开始玩各种东西，特别是玩各种的诗歌的展演形式，那然后结合了舞蹈、戏剧、电影来开始来就是玩诗，所以那个时候他还蛮热闹的。那再下一年，那就又有一个人就回来了，他就变成我的孩子王，就是杨牧。杨牧当然比我，杨牧是很特别。其实，在我们那个年代，因为诗不是很受重视，那然后，所以呢，在教育体系里头也没有任何去学习跟教育他的这样一个机制，所以现代诗基本上是一个野生的东西，你晓得吗？野生的东西，除非你会去接触到老一辈的诗人，否则你就不会知道有一种东西叫现代诗。那所以我们跟上一辈的诗人其实年龄是差很多的，就在我们跟所谓的雅玄、洛夫、余光中这一辈中间，其实没有什么特别显著跟重要的诗人，就空下来的，哦，即使会有几个都不是很出名的，哦，勉强算中间就有一个人，他其实算是上一辈的，但是年龄比较接近我们下一辈的，就是杨牧。那所以他那时回台大来教书，那我们就开始了有一个就是一个名牌，那然后就是常常会聚到他的那个在东门饺子馆附近的一个住的地方。那他刚好也开始帮那个联合报的那时主编是雅玄，副刊主编，所以挑在有史以来第一批比较年轻的诗人的作品在联合副刊上啊。那可是那个时候其实代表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主流的媒体开始得承认诗的存在了。因为在那个时候
那时候两大报是影响力最大的时候，两大报都他们在彼此竞争。因为那个时候是什么时候呢？就是说台湾的民间的力量开始就是蓬勃发展，超过了政府的公家机关的力量。那在别的部分可能是在经济层面或产业层面，可在于就是社会层面来讲的话，最明显就是民间的民营的报纸的影响力大过了公营报纸了。但在那之前的报纸最有影响力的事实上是新生报，新生报之前是中央日报，那这都是公家机关的报纸。可是在那时候就有中时跟联合，那到刚好两个都是很有开创性而且很有号召力的那个诗人，人间覆盖就是高信江，那联合覆盖就是雅璇。那然后在这两个副刊也就开始了有些对现代文学甚至对于现实主义的东西，对于各种前卫的思潮就有了更积极的介入跟推广。那那是一个非常非常不同的时代。那我们那个时候也开始结合了所谓的民歌的时代啊，所以我会把我的大学时代称之为校园理想主义的时代啊。那那时候余光中呢，他的作品，余光中是一个很勇敢的诗人，他的作品其实有很多种不同的风格啊。那在那个之前，他的风格刚好受美国摇滚乐的影响，所以他有很多作品是很像诗歌跟摇滚音乐的啊。所以后来就被杨璇把它谱成了歌。所以你们现在知道的，包括乡愁啦，包括很多的那个，就是都是余光中的摇滚音乐时代的那个诗，他比较浅显但比较好入歌啊。那除了杨璇之外呢，在那个淡江。也是一个我在师大附中的一个学长，我们为什么会认识？是因为我们都是附中美术社的。啊，跟忘记跟各位讲，其实我的第一个工作，我的正式的第一个工作是广告公司的美术设计师，因为我太喜欢乱玩了。我觉得，反正就是，我就觉得广告是最炫的事情，所以我去做了三个月的美术设计师。那我在高中的时候，我当然很会画画，所以那时常跟着那时候美术社的人在淡水画画，其中有人就是李双泽。他画得非常好，那这也是一个侨生，他甚至还在西班牙住过，是淡江数学系的，但他呢也会唱歌，也写诗，也画画。但是侨生那时候，侨生因为接触到国外比较多，所以他们的民族情感特别强烈，所以他们反而是第一批觉得就台湾好像都不去谈现代的东西，不谈认同的事情的人，包括就是。箱体文学论战前后的时候，包括后来现代式论战，很多的就是开炮的人一开始反正都是侨生或者是海外学人啊。那李双泽就很特别，他就也是在淡江的那个就是演唱会上，就谈到一半的时候不谈了，他说为什么我不唱自己的歌啊？那他就开始唱，他那时就是唱了很多最有名的，当然就是一个叫《少年中国》，一个叫《美丽岛》。啊，那最近我们他还听到福德威还常唱《美丽岛》这首歌，那他曾经那个画的写生里头，他画了很多淡水的风景。那时候的淡水像座荒废的古城一样，不，现在是已经变成一个观光的旅游胜地了。可是我那时候去都总觉得去个鬼城一样，因为非常的古老，非常的安静，很棒很棒的，很迷人的地方，所以我才整天在那写生嘛。啊，那他画的淡水里头还会画一个就是一个挑着担子的一个樵夫走过淡水的街道，可他画的那个樵夫是孙中山的脸，啊，但是他真的是运气比较差，就是他才喊出来没多久，那一年他就在那个淡水就游泳就淹死了，啊，听说是要去救一个外国人，啊，所以第二年的时候就变成他的纪念音乐会了，那帮他纪念音乐会画一个最大的那个背景的。舞台背景是我在画的，那我带着另外一个就是学弟叫吴永义，他后来也是建筑师，我们拼贴了64张全开的海报，那把他的那张水彩画就用那个就是用那个那叫什么那个描图纸分成64格，那么每一格就画一幅，每一格画一幅斗起来就一张很精准的他的这张水彩画的放大版。那所以李双泽的那个就是第一次就是一周年的那个演唱会的那个背景，竟然是我莫名其妙从台北跑去画的，哦，那所以那是一个很好玩的年代，那每个人都志气昂扬。那因为那时候中国大陆它还没有开放，所以我就自以为是整个中华文化的传统都在我们的肩膀上，
所以你会看到那时候的有些歌词会比较特别一点点，因为我们觉得所有我们该关心的整块都是我们关心，但是渐渐等到中国大陆开放了，那我们这种就是中华文化的代表的角色就被他接过去了，那我们又开始要寻找台湾的主体性，所以我该再找另外一套的一个新的东西来做自我辨识。可在我那个年代里头，我那就校园理想主义的一代，那然后胸怀气质很大，一谈起来都是长江黄河，一谈起来就世界怎么样怎么样子的哈。那个年代其实蛮久的，可是也很迷人，因为那个时候刚好也是，因为那个报纸就各方都台湾正朝向解严跟开放。跟那个思潮来一步一步的靠拢，那所有很多新的势力、新的思想都开始蓬勃发展啊。那个时候的年轻人都觉得自己是很有，就要有那个责任感的那种感觉，所以在大学的时候其实是比较算起来其实是一个比较热闹活跃的年代啊。那然后有大量的那个音乐。大量的产生，那感觉真的很好，很多好听的音乐，我甚至还去，好吧，我反正我做了很多奇怪的事，那个就不讲了。反正总而言之，我那个曾经还去创办一个公司，那个公司的至少有两个人后来都变成台湾唱片的那个老板，你晓得吗？那最近我又遇到一个，那个人就更厉害了，就大家都晓得台湾有一个叫法兰茨，对不对？法兰茨的董事长叫陈立恒，他以前竟然就是在。那个开那个就所谓的 idea 这个餐厅，在 idea 餐厅那个年代最厉害的，你要被社会所认可，都是先到 idea 餐厅唱歌以后，那大家就认得你，那唱片行就来找你的，哦，那是一个非常好玩，就是说大家都等于是什么资源很少，可是雄心很大的年代，嗯，那我的创作呢，其实在光之书的时候，其实还算是比较。就是拘谨一点，但是我在那边就讲了一句最主要的话是讲到说，就是其实是现实真的很靠近的。我虽然不愿意去宣称这件事情，但是其实我已经很在关心这个事情，所以再来就到了所谓的我的倾斜之书了啊，倾斜之书其实跟光之书差别没到那么久，在中间其实有个作品是很古老，但我一直都不敢出的，就叫《泥炭记》。他说我高中的一些狂想，我说自大狂的时候的狂想，跟大学时候的修饰，再把它摆在一起，它有点像是一个，就是以美学为宗教的一个经典一样，我把它归弄成类似那种感觉。但一直到1988年的时候，我才敢来出它嘛，哈。那我在后面当然是还有很多很多的这东西，因为我刚才讲过，就是若以这种速度才讲到。大学，而且中间还漏掉很多重要的事情，我在想说可能再讲两个礼拜也讲不完，你晓得吗？因为我说我这样创作这时间这样算起来的话，其实但不过当很多事情很重要的都在比较前期的时候，后面是很多，可是我觉得会太个人化了，那我已经很少像今天一样泄露我这么多私密的事情了，你晓得吗？所以我就先得忍住一下子，也许以后写自传的时候再稍微再来谈。所以呢，我还是忍住，就先我们把可能稀有的时间，那然后就交给就大家。我在想说，把握着这剩下的时间，有没有什么问题，或者有什么东西我们可以来聊，或者是需要我来做说明的，好不好？因为这个时间比较难得一点点。你要我在讲，你看我刚才我不晓得我刚才。讲的那句话，我最后一个句点打下来是你打断我的，已经超过一个小时，是不是？所以我为了等那个句点就已经用掉一个小时了。刚刚有讲到那个倾斜之书，那我刚好有看到那一本里面的念给你听，那想请教老师那个当时创作的背景。那另外一个就是我在阅读老师的书的同时发现，就是老师好像很偏爱黑色，那这个跟你有怎么样的一个渊源吗？两个问题，谢谢。其实那个在我们那个年代里头啊，其实跟我们在下一个世代的人有一个很大的差别在什么地方，就是说。我觉得我们看到下一个世代的有些文化人或者是一些作家，他们会很乐于分享自己童年成长的遭遇，并且赋予他时代的意义。
所以你可以看到他们有很多自传式的散文或者是各种的作品，那然后把他们自己的遭遇当作时代的注解这样来看待。那我们那个年代其实更早一点点，我们那个年代呢总觉得就是就是我面对的事情还有更高更大的事情，所以我们会有从某角度来讲，其实对个人的事情是比较压抑跟不去讲它的，因为我们觉得有更高规格的事情要去谈，可能是更大的理想或是那些思想典范的那些宗师们他们的一些思想体系或者是想法，所以我们这个年代的人其实几乎比较不去谈或者刻意的去隐藏很多事情，所以他带着一种就是做一个作者来讲的话，他有一种就是比较是自我隐藏的这种特性。虽然我写诗的时候看起来是很豪放奔放很就勇于表达的，可是你可以看到在这些字里行间里头，另外一个意思都稍微把自己的平凡的身世、平凡的个人的一些细节，其实都把它取消掉跟化解掉了。大概是在这样的一个状况底下呢，所以我们其实会比较有一种不直接曝光或者在第一线的感觉，啊，那。可对我来讲的话呢，可能也是在这样的一种状况底下呢，你就觉得哎，做一个创作者，尤其做一个各种的神秘好玩戏剧的创作者呢，那种神秘感等于是一种安全感啊，甚至也是一种在我们那个年代不是很鼓励或者很勇于自我表达的年代里头，其实写诗是一个非常其实写诗是一个风险很大的事情，大家晓得写诗最大的麻烦在哪？从事任何现代文学，你都面对你要自我表白，你要表白你的思想、你的情感、你的细节，甚至你的隐私。但是呢，你所表白的对象是一个你从来不认识的一群人、陌生人，他们到底恶意、善意、无知，还是有耐心，还是没有耐心，你完全不晓得的。所以，我们就渐渐摸索出一种书写的方式，就非常接近现代诗的方式，就是你的这种方式只有有耐心的人或接近你的感受的人他才会读得下去甚至读得懂的，所以我把它称之为语言就像是新娘的面纱一样，就是透过语言你才可以决定谁会是揭开这个面纱的人。那我提到这个东西是什么，就是说在我那时候作为一个创作者，他其实有一种没有安全感或一种自我保护的一种感觉，甚至你会觉得你表达过多、表现过多的自我，你就不再完整的那种感觉，啊，那别人是怎么样子我不太晓得，可是我就找到了一个很好的一个元素，叫做某种神秘或刻意的隐遁的这种神秘感。那不管是在语言上面、在称呼上面、在表达的形式上面，也包括在真正的做事。做人的风格上面，那我一直觉得黑色从给我一种感觉，它代表神秘跟安全感，它也比较低调，也比较就是甚至也是一种最朴素、最没办法加工的一个事情。所以我的确在蛮早的时候，我就非常喜欢用黑色来那个。那后来当然就是因为我玩的东西很多，甚至到有一个程度，我觉得黑色越来越对。你知道为什么？因为我甚至还创办过台湾最大的时尚杂志。那我发现出现在最奢华的时尚场合，你只要穿黑色都会错不了的。你可以看到再有名的名牌的时装设计师，他自己永远是穿黑色的。所以这是一个就是多重的一个效果的。后来你就想，哎，那黑色最简单，因为黑色永远是最酷最自我的一个颜色，它传达的信息最少，但是它的就是它的那个就坚实感又最多。但有时候我也讲，就是说我为什么喜欢黑色，因为黑色可以让我好像打扮得像自己的影子一样就好了，你晓得吗？但那里头其实混杂着某种神秘感跟安全感跟自我隐遁的一种本能的一种综合的一种呈现，久而久之它就变成一个就是不假思索的一个习惯。好，那再念给你听了，因为我是1982年出这个就是倾斜之书，所以他作品事实上在1982年之前。那其实有段时间我反而写的比较多的诗，竟然是在我当兵的时候。哦，那在当兵的时候，那然后就是比较有一种块状的时间，反而比较不受干扰。哦，训练的时候是很惨的，但是你到进到部队的时候就变成很那个了。
所以我在那时候就比较有时间，那然后那时候也比较有块状的想念别人的时刻。大小，因为当兵你是得离开你所熟悉的地方跟你所熟悉的人，所以在那时候我反而写了比较多的跟情思接近的一种主题。在那之前可能有很多情思是透过想象的，或者是即使你写失恋，可能那个是你要写的失恋的对象可能就在正对面，可是在那个时候就它是真正的一个失恋的感觉，所以你比较有时间去慢慢酝酿。那当然也就是因为生活节奏的不一样，所以你也会比较有时间。在中间有一段时间，其实我还蛮喜欢一种慵懒的催眠式的那种书写方式，其实那个是一直是我的语法里头很重要的一个系统，就属于情诗式的语法，带着亲密的、松懈的、没有防备的，看起来不假思索，可是却是非常斟酌字句的一种表达形式。它甚至就变成了我的一个主调，所以我很喜欢用情诗的形式写非常冷硬的思想，好，就像带着很浓的一个糖衣一样。那这个东西特别是在后来的像黑色香精或者有些作品里，其实用情诗的形式写一些比较艰深的一些讯息的东西。其实大概我们这个年代的就是一开始受启蒙的时候，我们读的外国作品大概几乎跟我们上一辈几乎都差别不大。有些雅学说他怎么样喜欢记得的地梁什么的时候，我那时看的抄也是这样，他们看过书就我们看过的书，在一开始的时候，所以在那一部分其实我跟他们share掉很多的共同经验跟感觉哈。但是那个后来当然就是越来越有越多的那个国外的这个作品，我就可以分两块来讲。一方面当然翻译的人越来越多，所以特别是大家晓得就是新潮文库啊，志文出版的新潮文库，差不多是我那个世代的任何文青的教科书都从那边，但没有一本会漏掉。我说的是没有一本会漏掉，但每个都会拥有一整套的新潮文库。好，那当然就是另外呢，就是可能翻译者也越来越多了，所以就翻译的作品也会越来越多，但真的来讲都还不算太多，都还不算太多，而且翻译的品质也有一些问题啊，特别是像诗的时候，举个例子，像我早年的时候，我很喜欢列尔克的诗，可是那时候的诗，翻译者我们都不要去讲谁，就是说翻起来就非常的诗意，可是我们不晓得他到底在讲什么。多年以后，我就看到另外一个翻译者的书，我才发现哦，原来其实翻译虽然是同样的翻译，可是理解上给差别很大，哦。但是我们就是在各种的混杂的误读跟各种的那个想象里头在交替的在那个就是在学习。的确就是翻译的作品通常有两种，一种就是如果说是论述式的，你理解上就比较没有问题，但是说如果说是像诗作的话真的是有点难，所以要看翻译者的程度怎么样。但我也必须讲大部分的翻译真的是很难，诗是最难的，因为它的最大的精髓节奏感跟语言的特质永远都会永久的消失掉，所以这也就是说，现在是有时候如果比较重视意象的诗，就比较好翻译过来。意象的诗，因为意象这东西是可以翻译的，哦，所以到现在为止，我还是觉得可能就是我们会觉得最好的一个被翻译出来的诗作，很可能是那个 T.S. 艾略特的《荒原》。那个作品你读到还是有很大的震撼，哦。那你说像那个就是就是里尔克的《杜伊诺悲歌》跟那个就是给奥菲的《桑赖》，那也非常迷人，但是就有点点抽象，但那个可能我们也会很重要。但有些人可能是更早期的时候的翻译，但我们不晓得。像叶尼翻译的是整套的那个就是记得的早期作品，那他翻的就很好，他的地梁就翻得像诗一样，非常非常的迷人。哦，那有些在更早期的东西其实翻的其实很烂，就你就觉得哇，从外国诗都写得那么烂，但是因为最早那个好的部分已经翻不出来了。我还记得在我在大一的时候，我还去帮人家试图校订过，有一个人翻译，那个人其实现在也是很有名的教授了，他翻译谁？他翻译那个美国的那个诗人，那个草叶集的叫什么？惠特曼的思想，惠特曼的东西其实，对，如果你抓不住那种英文跟那种腔调，你翻起来其实就觉得它是一个非常粗糙原始的，只是很那种就是勇敢的那种诗作而已，就有点单调。我真的也不晓得要怎么去改它啊。
所以就是就在这样状况下，我就是一边揣测一边那个，那当然接着就开始读原文，哦，那我读原文的经验当然也是很差的啦，哦，我印象中就是我在高一的时候，他们送我的礼物，就我的长辈送我的礼物，大概是很厉害，就是我上次应该有讲过，就波特莱尔的英文跟法文对照的诗集，《恶之华》，波特莱尔的英法对照版本。那时候我英文很烂，法文根本完全不晓得，但是我看到了，我就觉得好像我终于有一本武林秘籍，你晓得吗？第一手的，但我不用翻了，我根本不用看，我觉得我拿到那本，我的功力就增加了很多，我就已经真的在一个现场感了。那我就开始试图要去读它，那我记得第一手上八十几行，我就找了200多个单字还是什么，哇塞，很痛苦，那要又难，而且都很艰涩。我那时候没办法想到为什么一个人会把那么多那种就负面的、很口味很重的字全部都挤在一起。现在我当然是晓得为什么了，哦，读了这，我甚至还把它那个就是登到校刊上去，但是没有关系，反正我用笔名，所以反正翻错了误意了。现在也不会有人追究了，你晓得吗？但是那时候我就是也在做这种昧着良心的事情，应该是这个意思，看不懂，大概是这个意思，就给它翻下去了。但是总而言之，我大概是很少有就在高一的时候就拥有波特莱尔的英文跟法文就对照的一个《恶之华》。那然后多年以后，我那次算是其实法国人很重视，我参加了大概法国的所谓的春天诗歌节，是法国最大的诗歌节，它大到什么程度？它大到可能就活动超过5000场，它甚至那一年的，每年的法国的春天诗歌节还会派诗人到世界各地去讲法国诗的。那时候我被邀去，是法国是5个部门合办春天诗歌节，邀请我的是外交部。那到主办的可能是文化部，那到真正在执行的可能是教育部，那到还有一个什么部，反正哇，很盛大。那我住的地方叫蒙帕纳斯，就当年什么毕卡索啦，什么那个就是所有的文学家、艺术家在那边鬼混的那个法国的区。我住的那个旅馆的隔壁叫做阿波里奈尔旅馆，你晓得吗？阿波里奈尔又是一个很厉害的法国诗人。然后呢，有天我就在那边逛逛，我就往后面走，但走了两个小小的 block， 竟然看到公墓。就是在住宅区跟那个就是文化区里，竟然有个公墓，叫做蒙帕纳斯墓园，这就厉害了。法国有两个墓园是一定要去的，一个叫蒙帕纳斯墓园，一个叫拉谢神父墓园。因为什么呢？因为大概我们认识的近代的，特别是近代以后的艺术家、文学家、哲学家，大概70-80%都是埋葬在这两个地方。所以我那个蒙帕纳斯墓园的首席住户就叫做波特莱尔。哇，我找了半天，就是一直都没有找到波特莱尔的墓。那然后遇到法国人还得用一种故意蹩脚化的英文，你晓得 ，Pardon, where is 波特莱尔什么什么的，就是哇。然后他就跟我指南，我却总是没看到。后来才发现他是在那个好像他的义父的墓碑底下才是他的名字。然后有些枯萎的花朵，那不知道谁写的诗给他，那然后已经被雨水泡烂了的哈，一个小小的一个，但是有点特立独行的墓，就波特莱尔的，我就在那边哇，就觉得重返历史现场的感觉。那后来才发现那个墓里头呢，我的一大堆亲朋好友都在那墓里头，什么沙特、西门波娃。什么那个写那个什么最后一堂课的那法国小说家叫什么来着？还有我非常喜欢那个雕塑家叫做西萨，还有哦一大堆雕塑家、音乐家、圣赏，什么雪铁龙的老板，说哇，所有的那个亲朋友全部都是埋在那墓里头。那我竟然因此就有2个下午我都只在逛那个墓，你晓得吗？就一个一个对。那后来我就写了一篇文章叫做我的高中同学会，因为这些人都是我在高中认识的，所以我就写了一篇我的高中同学讲的，这样讲蒙帕纳斯墓园。我们的影响大概有几种意思哈，但最主要的一种影响，其实，我觉得就是对我来讲的话，其实我的很多养分跟别人比较不一样的，是我的很多养分不是来自于文学本身。我那时有个想法，就是说，其实现代诗或现代文学其实占人类的那个文明的比重其实没那么高。如果我因为喜欢这个只看这个的话，我其实知道的东西不够多，所以我
大量的阅读各种杂七杂八的，像你像历史的东西，那种纯粹历史的好处是吧？它是一个纯粹阅读的乐趣，你晓得吗？啊，你一点就是知道了，巴比伦有一个非常神秘好玩的一个神叫吉甘美西，其实对你的生活一点帮助都没有的，你晓得吗？但是你会哇，去了解到巴比伦最棒的一个史诗叫吉甘美西，啊，历史的东西，那天文学对你来讲也是真的是用处不大的，你晓得吗？但你要去享受什么都普勒效应、什么红位移什么的，我不知道干什么。但是问题是，你就读了以后，你就觉得哇塞，就是很好玩，啊。那在这里头，其实对我的影响是什么？我觉得应该这样讲，第最重要的影响，第一个是满足并继续扩大我的好奇心。你知道的越多，你的好奇会越多；你知道的越多，你知道你不知道的事情会越多，这是最好玩的事情。第二呢？他的成就，你就觉得精彩哇！你就觉得有为者亦若是，那个麻烦也很大。我一直觉得我会为什么会有大脑过动症就在这边。你可能看到有一个像歌德，你就觉得哇，他真的很厉害。你就想，哇塞，如果我的可以，我要怎么样可以变成像他这样子过瘾？可你看到达文西，哇塞，他更厉害。想，哎，那我怎样？我是不是也要开去发明开发一个直升机的模型？还是要来玩一个什么水坝的设计还是什么的，你也觉得也很好玩。那你可能又去看到了那个谁谁谁，就是你就会有各种奇怪的想法会出来。那当然最后一个才会是知识上的或者是写作技巧上的哈。那你会看，例如说你看到那个维根斯坦，他有一种语录式的语法，所以我后来就是我重新整理我的那个泥炭记的时候，我等于是用了维根斯坦的语录式的语法。什么意思呢？因为这个东西其实是一个非常精确的东西，但是只有他会这样用到。我跟各位讲，下次如果你有机会看到我的泥炭记的话，他会维根斯坦会想说，一，哦，什么什么是什么什么的，哦，那他觉得他这句话没有讲得很清楚，他会写一之一什么什么什么，一之二什么什么什么。那一之二他觉得有些东西要讲得更清楚，他会说一之二一怎么样怎么样，一至二一一怎么样怎么样，一至二一一一怎么样怎么样，那一至二一一二怎么样怎么样，他是用一种数学上的那种编排，尽量让整个东西非常的有条理，可是他的那个语法又非常的迷人。我觉得对我来讲，这就是所谓的神谕式的写法，所以我就很喜欢这个方法，我就在泥炭记里头就用了这种表达方式。那所以就是其实影响是各式各样的都可以有，但只要它丰富了你的知识，它就丰富了你的想象的基础，就这个样子。广义的来讲，细节太多了，这讲不完，因为每本书的那个影响都不一样。老师你好，我想问的是关于上周谈到那个感性经验的问题，就是如果对一个创作者来说，在创作过程那个感性经验可能会慢慢稀释，或者是当创作者他在碰到他跟周遭人的关系，或是跟这环境的关系，他有所改变，然后因为他的状态也跟着改变的时候，那些经验可能会不见，或是慢慢的消失掉。那要如何去延续那个东西？我们创作基本上就一直在解决不可能解决的问题，所以每一个事情其实对我们来讲都是一个两难或者是一个难题，而且我们自己心里头很明白，我们不可能完美的执行它或找到一个答案。为什么？就是其实我们永远是会遇到最简单的讲法，就是怎么样掌握一个事情很清楚，但是他又可以让别人完全的理解他。可你都要想到，就别人是不可能完全正确的理解你，你就最好要打消掉这种完美的表达的可能性了。所以我曾经在这里其实有谈过很多次，就是说其实我们现代诗对我来讲最大的意义是，我们只是想到一个想表达的事情，因为一直找不到最棒的表达方式，所以我们暂时停在我们目前可以接受的方式。好，这是第一个。但是我们虽然是这个样，但是我们还是不放弃找到更好的方式，所以呢我们就要坚持。就是说如果有些人他是啊，既然我找到最好的，那我就将就在这个就好了。可是有些人呢，他没办法将就在这个，他虽然知道他找不到最好的，但是他还是要想办法努力努力找到最接近最接近的，所以他会拖很久很久。这时候我把它称之为我需要思考的耐力。
所有的不够好的表达或者不耐读的表达，对我来讲都是太快的就把它写出来，因为你觉得就够了。可是有些人他会再更努力的再等一下下，可能就有更适切的表达方式又会进来，或者更准确的掌握到你的情感的那部分又出来，所以你会再更近一点点。那我一直在讲，就是以我个人来讲的话，我从来不愿意做的事情就是快速的将就于一个现成的表达上面，就是将就的一个现成的表达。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这么多人在书写或者在写很多东西，其实它的差异性就在这件事情上面，就是你到底要盯到什么样的状况，你才愿意说好，这是我在文字记录上、文字表达上的我所能做到最好的部分的。那每一个人这个定义跟这标准差别很大，大部分人可能在很前面就可以停下来，因为他不觉得文学的书写这件事情是他的本质。可对我个人来讲，诗的书写这个事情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所以这就有不同，但它同时会有不同的读者的效果跟反应。好，所以当你也许自己表达最好的时候，你会发现所有的读者都没有感觉，因为读者已经没有足够的线索去追踪你的真正的意思了。所以它永远是两难事，它永远是两难事，它像走钢索一样。而且最重要的是，而且你也可以算是说很悲剧性的说，这个事情是不可能有完美的状况，所以你不用去想说你到底漏掉什么事情啊，你现在想的是说，在每次创作里头，你有没有因为怎么做而少漏掉一个事情，创造出一个很棒的属于自己的记号，你就应该为此而觉得很高兴，因为漏掉的事情太多太多了，这样也许你会比较好过一点点。你刚有讲到说你还之前在高中的时候参加过美术社，就是在画画嘛，那其实美术也是一个表达自己内心想法的一个方式，然后跟现代诗比起来的话，您会觉得这两种方式对您而言有什么不一样的表达方法？谢谢。热爱画画，那然后就是，而且我是觉得，就是我对视觉的东西非常的敏感，我也觉得在那个可能是我很强的一块东西，但我想最主要是因为我的生活或工作形式里头没有办法让我一直只是面对着一个画板，如果我面对画板的时间可以多很多的话，我觉得我这块会做得更好跟更卖力。但是我大部分时候我面对的事实上是可能在走路或者做别的事情的空白状态，我的脑袋是可以偷偷的缺席，但是脑袋里头你会记住字，但是你没办法记住绘画的细节，所以因此我后来就离绘画越来越远了。但是如果你们注意的话，你会发现其实我的作品里头，我的图像性格是超强的，我是在很多时候我就觉得我好像在画一个让人家去感受的一个场景一样，因为我说过就是说，如果你进到这个场景来，其实心情跟那种氛围就决定了你会读这个诗的那些流利的那种状态就会出现。所以到现在为止我还是有一点点遗憾，就是因为我真的很渴望我有更多的时间或机会，其实是透过形象或绘画来表达。那后来我当然有些小小的部分我是透过摄影来表达，甚至我还透过那个影像或影片的制作来表达，可是我心里头其实最想的是真正纯粹的绘画本身。热烈的掌声好不好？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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